看6月30号的台视晚间新闻，我是吴凯文。高雄今天新增2起确诊案例，其中案14872跟日前人五群聚案例同住在凤山区清零计划大楼，之后又传染给自己的2名同住家人，目前家人尚未编列案号。这栋大楼现在已经有5个人确诊，根据了解，大楼只有单一出入口，通风不良，走道跟电梯空间都非常的狭窄，确诊个案住在不同的楼层，彼此也互不认识，怀疑可能是搭乘同一个电梯才会被传染。高雄市有2例，那这2例都跟他的人五的群聚也都有相关。高雄30号新增2名本土个案，其中1例就是住在凤山区这栋清零计划大楼。他是跟原来的人五的14415是同一栋大楼，分属不同楼层。原来人五群聚案的2名延伸确诊者就住在这栋大楼的7楼，而30号新增的案14872，这名40多岁女性住在3楼，疑似在公共区域受到感染，回到家后再传染给2名同住家人，家人还没有案号，所以这栋大楼目前一共5人确诊。我们的判断是在6月21号发病的时候，在不同楼层这个不同的时间出入电梯的环境污染造成的接触传染。这栋大楼一共有3个电梯，但出入口只有1个，走道和电梯空间都非常狭小，再加上2起确诊个案，经过调查发现曾在不同时间点搭乘同个电梯，因此初步怀疑电梯就是传染媒介。空间相当狭窄，那采光也相当的不足，在我们直接进到里面的时候发现整个的通风相当不良，这个非常有利于像 COVID-19 这样子的一个飞沫传染的一个模式。究竟如何感染目前还在厘清，而另一起个案则是人五家族案14361的6岁同住女儿，因为密切接触而被感染。人五群聚案持续延烧，是否团队不敢大意，不断加强防疫措施，全力防堵这波疫情？记者张志伟高雄采访报道。